全自动洗衣机脱水正常，洗涤不转是什么问题呢？其实很简单啊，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就是这一台洗衣机脱水是正常的，但洗涤的时候只有声音没有动作。遇到这种故障的时候，我们先用手转动一下底部的涡轮盘，正常转动起来是非常吃力的，但这个轻松就转动了。那问题就是出在这个涡轮盘或者离合器上，有时候底部这个盘洗着洗着就会自己掉出来。我们先把这个中间的装饰盖给它拆下来，把中间的固定螺丝拧松，就可以把这个盘给拆出来了。拿出来之后，我们翻个面看一下中间这个涡轮芯，如果这个涡轮芯中间的牙齿被磨损掉了，那就是这个涡轮盘坏掉了。反之，则是这个底部的离合器损坏了，有可能是离合器这边的齿轮被磨损了，也有可能是它这个中轴断了。确定是这个涡轮盘损坏，我们只需要换一个一样型号的就可以了。有的机器可能买不到同型号的，或者是价格特别贵，我们也可以换万能的。这个就是一个万能涡轮盘，这个涡轮盘边上的大小是可以调整的，还有这个中间的高低也是可以调整的，绝大部分的涡轮洗衣机都可以用。我们把这个旧的涡轮盘拿出来量一下直径，然后根据它的大小将多余的边给它剪掉。这里我们可以使用美工刀切啊，先将这个刀片塞进去，然后稍微用点力把这个边给它切下来就行了。如果不能确定它的直径的话，可以一点一点的切。现在这个多余的边已经切下来了，我们试一下它的大小合不合适，把这个放回这个洗衣机里面。这个涡轮盘刚好能够放进去，并且边上是有一条缝的，转动这个涡轮盘没有卡住，那这个大小就非常合适了。接下来我们就安装中间这个涡轮芯，这个是涡轮芯的配件，这个涡轮芯是螺纹的，只需要把它拧到这个涡轮盘上就行了。拧上去之后，把它放到这个洗衣机里面，然后再调一下。顺时针转是降低这个涡轮盘的高度，逆时针是抬高这个涡轮盘的高度，调到这个涡轮盘跟边上的塑料壳差不多平行就行了。然后中间的4个卡扣需要对准，这是固定插销，我们把这4个插销固定到这个卡扣里面，这样这个涡轮盘跟涡轮芯就转不动了。然后是将固定螺丝给它安装上去。再把这个装饰扣给它盖上去，这样这个涡轮盘就更换完成了。最后我们放点水测试一下，现在可以转了，能够正常洗涤了。如果能够买到原装的话，就不用这么麻烦，新的买过来，把旧的拆了，新的装上去就行了。如果买不到一样的，就可以用这种万能的代替。